卫星云图上，菲律宾东方西方海面出现双台共舞。今年第三号台风凯米20号下午生成，21号下午第四号台风巴比伦也生成了。未来的路径呢，主要是往西北的方向移动，在今明两天呢，会逐渐的来到海南岛附近，并且随后呢，就会往陆地上面移动，因此呢，未来也会减弱，对我们是天气没有直接的影响的。巴比伦台风预计对台湾不会造成影响，双台相距超过1500公里，藤原效应发生的几率也很低。不过要留意，凯米台风正往北北西方向移动，朝台湾而来。在周二、周三左右，台风从台湾的东方海域到台湾的北部的这一带移动的过程中，它也有逐渐的发展，并且半径增大、强度增强的趋势。所以在这段期间，我们不排除它的强度呢是可以来到中度台风的上限，甚至呢，也不排除再更强一些些，来到强烈台风的等级。海气条件有利台风发展，必须高度戒备。各国路径预测也趋于一致。凯米台风周三、周四对台湾影响最大，各地都能感受到明显风雨，要一直到周五触碰到中国地形，强度才会逐渐减弱。发布警报的时间也出炉，发布到海上台风警报的这个时间点呢，大致可能会落在周二的清晨到上午的凌晨到上午的这段期间是稍微有可能发布，就是路径的状况还是要再观察。但是如果说它是就是暴风范围有比较影响到陆地上的话，大致可能会落在周三左右。另外，台风靠近正好适逢年度大潮，台湾西南东北沿海潮水位高，留意海水倒灌跟淹水情况。凯米持续增强，可能达到中台上限，甚至是强台，提醒要随时留意台风最新动向，提前防台。环新闻林波带全台北采访报道。请订阅、按赞、分享环宇新闻的 YouTube 频道，并且要开启小铃铛，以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